从小到大对卫生巾，我自己是觉得害羞的，有一种抗拒。在卫生巾上刺绣，在一个人流密集的公共场合，在地铁里面刺绣，想象我在绣一个给小时候的我。第一次来例假的时候，我妈妈第一反应不是说你长大了什么的，她就觉得啊完了你长不高了。我第一次去妇科方面的体检很晚了，快30岁了吧应该，因为自己身体有点状况了，所以我才开始真正的去在意。人不仅仅是女性，对自己的身体都缺乏很细微的关注的。一开始在卫生巾上面绣出来是一件很让人开心的事情。当时我正好是在葡萄牙的里斯本，它的花砖是那种很漂亮的重复的图案，卫生巾生产的时候压在上面的一些重复的花纹，我就想用某种方式把它显现出来。我有很多时间都在公共交通上面来来回回，刺绣这种东西很方便，我不由自主的就想掏出来做点什么。慢慢的我就觉得可以把这个事情做成一场漫长的表演吧。一些女孩或者是阿姨到最后的时候，她忍不住了，就问你在干嘛。有一个阿姨，她想给我一些不用的卫生巾，她得了乳腺癌，没有例假了，她说过期了。这2个顺着她的图案去绣，有点像那个器官的结构。有一个阿姨翻出来一个很旧的，用比较粗的带子去绣它，像玫瑰一样的。过去那个老人都是忌讳这些东西，都不待见太阳了。那会儿得病的人那么多。我们学校会有一些公益的免费卫生巾发放，然后大家都会写避免月经羞耻。完全想象不到这上面还可以刺绣，盖的布给它盖上装饰起来。在这个社区做一些工作坊，目前有50来个人参加过，男女老少都有。他们其实是属于我们的上一代，我做的事情就是去引导他们去用稍微偏艺术的手段去呈现出来，他们都是用一种很自然的直觉。今天主题呢是线条，我是剖腹产，就突然想到我刀口上的线条，我在中间这儿弄了一道刀疤，绿色象征着生命。这个是一个开心的笑脸，女性在面对月经的时候嘛，可以乐观的对待，也能让我们男生知道女性的身体是需要多多去保护注意的。有一回有一个叔叔过来，但是他看到我要做的东西他就离开了。我是希望有男生可以参与的，但实际上还是比较少。有一位男生，他是一个程序员，他说想用编程的那种思维去绣它。最让我喜欢的一幕就是爸爸把他撑住，小孩自己去上面很自由的绣。我出生的家庭就是一个很普通的农村，不会有很多那种关于性别的教育啊。我妈妈看到我做那个，她就难以理解，想把它扔掉，觉得有点丢人。马上就35岁了，今年开始慢慢接受这个准妈妈的身份。小孩长大以后的性别教育会用我的作品去帮他解释，为什么会是这样的图案啊，跟你的身体的哪个结构会有点像啊，慢慢的从一些好玩的东西去引导啊，避免他觉得这是可怕的，这个很重要。